观众朋友，今日个项目，我属看福起来，喺阿面头刘浩明。其实从我哋常常睇我哋沙飞嘅新闻地报，我哋都会可以看到讲，其实我哋会有我哋啲劳工，佢也要职业嘅现场发生了几多事情。但是我哋会提供，其实我哋一啲劳工地报，其实伊喺镜头上面摆嘅系一啲家庭。可是有啲劳工倒下来，可能后背系倒下啲一啲家庭。可是好彩讲，睇我哋今年五月一号嘅时间，我哋有一啲劳工灾害职业的保险以及保护法哈。在过关嘞，可是对外的呢，劳工的一个职业的灾害，有一个基本的一个保障。但是其实吼，有一群人吼，一点点就对外的呢劳工的职业的灾害，一点点在做一个教育训练的事情。好，我们今日也有想到喏，有一些群人，伊在做嗰度帮我的希望帮我的呢劳工体外的呢现场。好，他发可能发现某个风险事件，以后风险发生以前，伊个重要个伊个教育个训练，把伊做到好。那你今日有想到咯？如何挨的那个中华职业教育发展学会的两位副经理，还有一位辅导员来到了现场，也同我们讲，伊的很用诶，去才是做挨的那职业安全的教育，好，同时伊在过程里不会发生什么事情。那等马上发现啊，等那理事长啊，等那庄奎宏庄理事长来到现场，庄理事长你好。大家好啊，我是来自屏东的庄奎宏。好，同时今日我的辅导员陈林珠，林珠来，咱来现场，林珠好。大家好，我是来自闽南的陈林珠。今日个分享两位来咱来现场嘛吼。我头先我哋一开始都讲到，其实我哋咧劳工嘅职业即伤害吼，其实一几年应该是讲，应该个其实前几年啦，佮从看到，我哋冇提讲，其实劳工朋友一定年可能都撑到一啲落坎，可是一啲劳工朋友佮都弯下来嘅。好，那以后可能卢卡全部也冇停的玩下来。我说其实你看我睇帮阿的那劳工睇阿的职业的现场和一保护也安全其实最重要诶。那你是不是跟我们观众朋友大概先说明一下你们两个哈，就是说为什么当时会投入这样的工作，以及你们当初为什么会这么关心所谓的劳工的职业的安全这部分？因为现今台湾，它在职业灾害的发生哦，还是非常高，那尤其是在六都以外，那当然我们因为我是来自宜兰的哈，所以就有深刻体会到说，很多的资源都不是会是在偏乡或者是东部地区。那就会造就很多的一个职业灾害的一个知识的一个不足，然后导致这样的一个发生啊。那我们当初会想要做这件事情，是说希望可以把这样的一个知识或是资源，平均可以在这样的一个地区，包含东部，包含我们屏东哦，甚至苗栗，能做这样的一个推广，大概是这样子。我想我一个很好奇的哈，就是说你自己本身的一个过去的工作经验里面，是有看到过让你觉得啊员工的劳工的那个职业现场是非常危险的，以及甚至是说很多人对于职业安全这部分是不足的，你是本身是有这样的经验吗？可能我们有去做职业安全卫生辅导，那包含我有在宜兰还有屏东做安全卫生辅导团的一个工作，那通常会去辅导，会去看到很多的不安全的工作的环境，还有不安全的行为，然后呢会导致一个职业灾害的发生，那才会有这样的一个契机，想要说啊，那是应该从教育训练去做这样的一个推广。其实通常可以通常在新闻里边，某路不讲，可能在新闻铺油里边，你会发现到讲，佮当年在做工的时候舒爽，但是做工的时候舒爽的时候，唔止安样去样去得到赔偿，其实得到赔偿系已经系后背的事情了。但是在前面的时间，可能有乜嘅办法，系咪可以去做一个教育训练？那其实我想再请问的就是说，那像这样子的一个所谓的教育训练的问题，到底是雇主的？他应该做的事情，还是我们劳工朋友自己要去注意这样子的一个安全的一个知识的补助呢？在于法令规定是会雇主有那个应要有那个责任让劳工去受这样的一个教育训练，那劳工他也有一个责任权益，他必须接受雇主的一个安排，
教育训练，就是一个雇主有责任去安排这样的教育训练，是。然后我们的劳工朋友们也有这个责任要去上课，是。好，我们讲你啊松，你啊可以办又咪松哈，然后还有了就真的是拍发也要钱了哈。要不放了像我们邻居，那么同的观众朋友，他要收家一下讲，哎，你这个当初侬会去侬会做要不工作，还有同事，你在工作地方发现多嘛个东西？我一做那个事情，还能爱去干。太好是读本科系，我爱毕业给他爱当做人事相关的工作，还能看到几多员工在上班的时间受伤，包含上下班途中通勤，各位做事给他当很应注意而未注意，很某突然唔想遵守个规范，觉得规黏黏、规麻烦，突唔愿意去配合，那造成了很大的职业职灾的部分。可是你其实我想讲，你还没可以去用这家的力量可以表达到，能讲银行讲过通信的事情可以表达到什么？那我想问一下吼，你其实太好托个系上过那的那课内有错个？系安尼，系那系托职业安全卫生教育系。职业安全卫生教育系，可是今家要考那天个等全国的太专业教育过多吗？过多啊，给他托个下规则哦，像家药。从中华医师科大语为，啊，今天高雄啊、屏东几多都有大人呐、啊，职业还能有医药护理背景，拢有一个科系。可种啊课内，它以最主要啊教人的系内容的嘛呀？哎，记得啊，伊上课老师讲的一句话，哎，记都记。伊讲的最大的保障就是预先防止发生。也个都会职业安全卫生管理员的职责，所以刚刚的理事长有讲，都会给到教育训练，托一种相关的规范嘛，还一种，可以做事先预防，讲老公莫太做些个害发生意外安尼。刚刚领主有提到，就是说，其实他其实后来在曾经有一段是做有关于人事的工作的时候，他会发现到是说，譬如我们老公朋友们可能在上下班的途中啊，或者是有一些应注意而未注意。哎，什么叫做应注意而未注意啊？所谓应注意是说不应该会发生的，你可以去避免它的，但是因为你的疏失，哦，因为你的大意，然后去造成这样的一个灾的发生。譬如说，比如说酒后驾车，比如说我们有一些感电，可能你要有一些防护。那你没有去注意去安装，或是去特别的去做一个规范，然后去导致了一个职业灾害，对，包含设备也是，对。噶安尼意思就讲，其实几多工作在做以前，其实唔免讲有必要同公公安用去报复这个系咪？哎，没错，因为可能是教育训练知识不足。可是这样子不就是等于是说，其实很多工作在上手之前。雇主并没有告知相关的教育训练的一个内容吗？是，通常以往的传统就是老师傅带着新师傅，是是。但老板他对于这块他本身就不足了。哦，以前的人就觉得没有注意到保护自己这一块，是。所以说他当他去教徒弟的时候，更不会把这个东西教下去。没错。那。因此，你们才会去成立这样子的一个学会，然后希望说能够推广这样的所谓的职业安全的一个想法吗？是。那当初这个学会是成立在哪里啊？我们最早成立是在宜兰。那因为宜兰那时候是属于也是算东部偏乡，那成立之后，我们就把它带来，就是其他县市啊，102年成立它。然后后来我们涉及是在新北三重，那再来我们就是发现，比如说像苗栗，比如像台东、像屏东这个区块，他们的资源相对的非常少，所以我们就会往这边去做一个服务的一个设点。因为你刚刚提到的，就是说这几个点其实都算是比较偏向，是。那可是为什么你们会想要？去在这几个点来做扩，就是说当时你们先去拓展的几个点，主要是舟车劳顿。那我举我们屏东好了，我们屏东以前是没有训练机构，那通常都是要前往高雄跟台南
非常的不方便。那我104年那时候有过来这边开始在做一个专案的一个课程开设的时候，很多的民众、很多的厂商很开心哦，哎，终于有一个比较标准化的训练的模式来我们在地的服务。那当时他们也一直很强力的，就算是鼓吹啦，算是请我们说是不是可以在这边来做一个服务这样子。那后来也经过包含跟县府的一个沟通，还有一些相关的主管机构，还有学校，哎，他们都很乐观其成，后来才陆续有这样的一个单位的成立。所以真，我们的理事长这样子一说之后，我才发现说，哎，原来我以前一直以为这是劳工局或劳工处的工作，结果不是，不是。所以说是我由民间单位来做，是的，是由民间单位来做。为什么不是劳工局跟劳工处的工作？因为教育训练这个部分有分一个叫做公营训练机构，一个叫民营训练机构。那公营机构它比较会偏向是在一个长时数，哦，那第二个就是失业者，是哦，那民营这一边呢会比较属于在职的，嗯，哦，让一些已经在职的劳工可能在短期内可以接受到比较标准的一个技能，以及一些安全卫生的相关知识，大概是这样，他们有做这样一个区分。所以说，哦，原来我这样懂了，因为其实，一般的所谓的劳工局或劳工处的话，它其实比较说长时数的，以及所谓的失业的劳工的再训练，让他们可以找到新的工作。但是，假如对于不同职业别的，伊的可能都无按付按油的啦哈，可是变成一部分的工作落爱胃痛啊的物件咧，伊种 heavy 的做的事情。哦，你看那工作健康，那发现的讲啊，人一切过都讲，譬如讲啊的劳工安全一部分，喺我哋的劳工处同我哋的劳工局来负责嘅，唔系其实对于我哋的劳工的一种安全来讲嘅话，其实还是胃痛啊的物件咧，伊种 heavy 我的 heavy 的去做一件事情。还有相关的内容，我哋下一集节目马上同讲。首先好，我哋马上过来。欢迎回来，福气来耶！上台节目，我的来自中华职业技能发展学会的庄理事长，还有我的领族的副导演刘东先生，同能讲，因当初弄个中华成立也不要学费哈。我说想问一下庄理事长哦，因为刚刚其实你有提到，就是说你曾经有一个契机来到屏东来开课嘛，那后来因为其实你会发现到说，其实屏东乡亲其实当早年都要长途到其他的县市去上课，所以说就由我们屏东乡亲希望说你们那个时候来屏东来设立一个据点。那所谓设立据点的意思是什么？是成立一个分公司吗？还是说是成立一个职业训练机构？成立一个据点，一个服务据点的意思是说把所有的安全卫生的课程全部带进来我们的屏东。那当初是我们有104年有两三个专班在我们屏东的九如开了一些重机械的课程，怪手以及山猫。对，那在聊天当中，我们也会跟学员聊嘛，哦，就说你怎么会有想要来这边学考证照，考国家考试的这个技术师证？那他们通常就说，被抓到了。哦，像我们有一个很蛮年轻20来岁的一个学员，他说他父亲从事这样的行业可能已经30-40年了，那一直以来都是没有证照。那有一次在高雄凤山工作，突然被劳检查到，不得已就只能来做这样的一个教育训练，取得这样的一个证照。那由此可见，可能在于在地的一些这样的一个推广可能很缺乏。那再加上当时候有一些像农民服务处也都是会一直来跟我们拜托说啊，是不是可以有其他课程可以让我们增加啊，比如说管理类的，比如说像堆高机哦这一类的急救人员哦，是不是不要再让他们的一些农民农眷或者是县民来到高雄来到台南去做这样的一个训练。那因为在训练这个过程中的舟车劳顿，可能也有可能会发生职业灾害，就是车祸啊或等等原因，所以他们希望说可以减短他们的劳工或是这样的一个朋友的一个安全的一个考量。那时候我们就想说，好吧，那我们就是不是尝试来评估
哦，经过理监事，然后决议，然后再做这样的一个工作，这样子。听这样子理事长这样一讲的话，我才发现说其实没有错哦。其实我们自己有认识的很多朋友，他自己本身可能真的就是从师傅里面去开始去做什么山猫啊，啊对高机啊，其实。我不知道说他们是不知道说他们应该要去考证照了。那可能其实有很多时候，可能也不会有人去查说他到底有没有证照，因为他基本上不像骑机车嘛，哈，到处都有警察。是。那即使是骑机车，有些人还是开身份证的啊，对不对？所以说其实那更何况在很多所谓的工作现场里面，其实根本不可能会有人到现场去查这样的东西。因此有很多人可能在好西北世界真的如某这周啦。可是无这招，你所能可能伊都嘛唔提讲安样的去做好伊啊，要怎样上面的一种安全的保护哦。所以说，其实，在这样子状况之下的话，因为我刚刚听到第二个重点，就是说有关于灾害的救护这一部分是好、哦。那这样是不是请我们理事长大概再跟我们说清楚一点？就是说，第一个，你们所谓的职业，譬如说开的职业，你刚刚有提到的怪手山猫嘛，好、哦。然后第二个就是说职业类别大概有哪些？然后第二个就是说，除了职业类别之外，它的层次有哪些？除了是辅导考照之外，是不是还有所谓的急难，就譬如说灾难的救护之类的？那甚至你刚刚有提到行政管理的部分，是你是不是可以大概跟我们说明一下？就是说，譬如说你们这样子整套搬来屏东之后，大概这样子的内容有什么？哦，那基本上。在教育训练所有的课程项目里面，它有分管理类跟技术类、嗯哦、那我们屏东县大部分还是在技术类的一个区块比较居多、嗯，管理类稍微比较少一点。嗯、那在技术类这一块呢，我们除了有像堆高机、吊车、天车、那怪手山猫、电焊以外、嗯，那可能就像刚刚有讲的救护，因为我们学会本身的所有的成员。就是从事职业安全卫生以及急诊医疗体系的这样的一个人员去组成的一个会员，所以在这样的一个前提下，我们就会把这样的一个知识资源来让屏东县民取得更多的这样的一个知识，就对。我想到观众朋友躺在那边，我感觉到过一个东西没国家有征召哈，这个东西不是国家有征召，譬如说电焊，不是有什么乙级、丙级是哦，所以说一般的训练的时候，假如说除非你是学校在有学过专科班毕业的，不然的话，它其实也没有地方学，对不对？是，通常这个训练有些课程，比如说像怪手山猫电焊，对，很少有训练机构会愿意去做这样的一个教育训练。那主要原因是它成本很高，非常高。举例讲说，我们像怪手好了，可能当天的租任、油资还有运费，可能会占整个那个营运的，可能就已经非常高了。所以很多的训练机构不太愿意投资这一块。对，因为我刚刚就想说。哇，那假如我今天我要学怪手，我总不能自己开自己家的怪手过去吧？因为我光开在路上，我可能就已经被检举了。那也就是说，等于我们的训练场所自己要有怪手。是。那你们要准备几个怪手？一个怪手，大家轮流上。基本上是我们是15个人会配置一台。嗯。那但是我们会事先先调查，比如说该班的学员大概有几位是没有碰触过的，几位是。老手的，那我们再次 增加这样的一个机具，让学员充足的训练。那场地呢？场地目前我们是在九如，对，它就是一般的比照考场，哦，它可能就是一个在一个田地这样的地方去做一个，比如挖掘啦，所以场地也要很大，哦啊、很大，大概有需要到四分地的这样一个大小哦，蛮大的呢。是，所以说等于是说你们今天要去评估来到一个地方，原来其实是除了考量人员的配置之外，也要考量到其实你要准备那么大块的一个教育训练的场地。是。那当初决定来屏东这件事情，是大家一起同意吗？还是说其实有人会觉得说，其实在做这样的投资其实不值得呢？当然会有一些我们的成员会有意见，那我们也因为这样子在沟通也花了一些时间，评估过后，当然我们是非营利团体，
我们还是要造福在地的一个民众的一个便利性，哦，那还有一些其他方面都要考量，所以最后我们才有决定。本来我们104年就在这边服务，可是为什么会在109年才通过？中间就是会有很多的过程以及调查，对。因为领主会辅导员嘛，辅导员的工作内容是什么？辅导员工作内容其实，两个部分啦，一个就会团人一路背诵一般的课程相同，然后来报名的来签到，从书东西本讲义啊，职业安全卫生无相同，他一定要为什么配一个有证照的管理员，是以而协助学员在上课的时候，会懂不清楚的事情。佮懂你都冇接触过，所以唐老师讲，以为他们是老师讲的还蛮个东西，所以佮懂学员突然来讲讲啊，老师说四大计划，我没有四大计划，他以为寻求协助，或者说啊，我要用的去做危害鉴别，我要用我来也给有买危险，也唔定唔定用的装，所以会有辅导员来扮演一个角色，就是说明给黑蛮个东西，哎，给蛮个东西啊，孙三妈同老师讲。啊，好像个汤姆斯，可以举例，分盐汤，让人提供的人归到收买的地方而用而用。就变成个的，就像比如说以前我们以补习班来说的话，就是我们的随班老师啦。是，除了点名一些行政工作之外，那个上课老师讲的东西，学生听不懂了，就直接下课的时候就直接问随班老师了。刚你这个也等于讲，你这个接触到阿的呢，好人最多嘛哈。啊，你就会感觉到讲，其实阿的好人地方最太问题的嘛呀，最太问的最多问题的嘛呀。看某个课程，如果像你是讲技术类的，因通常拢已经会开业，会装诶，只是没有证照，没有证照，他只是来补，所以对因来讲啊。被法令很痛苦，是技术没问题，問題还按工考试啊，有多了小姐嘿，未归难么？来讲有题库背就对了，然后管理类啊，关个都像业务主管，突然出现个头都讲到诶，来在公司爱用的规定啊，爱用的做严格严。你要用的处理，你都会讲哦，告诉你妈个资源能扣一种，会回归到治安署有的资源同员工。好，故事等于讲，你这个唔单止，而且比如讲学生的有一的问题，好，比如讲像有的全部考证这段时间，其实我相信这东西绝对其实冇冇问题啦。但是看到哪边要写东西，问题都怪大，有的会考试可能要天路考的，好，给你让一点，总会唔就让一点。但是故事都提人去发解人问题。听你如果有关于管理类，刚刚我们的邻座讲管理类，那管理类的上课内容是什么？其实管理类它的成绩就是比较高，因为毕竟它是属于可能这个场域里面的一个管理者，所以他的学的东西会更为比较复杂，也比较专业。那比如说他这边可能会学到一些环境检测，或是一些相关的计划一个撰写、危害辨识啦，或是工序箱会议啦，或是一些其他应该要如何防范一些职业灾害的发生的一些相关的一些这一类的技能，哦，让他的同仁或者是说这个工厂让他是一个安全无虞的。对，那通常是谁会来上管理类的课程？一般来讲都是单位的比较主管，或是负责人会居多。对，哦，就是说他们可能是当上主管之后才发现说他们对于所谓的公安现场其实是没有太多的基本常识，所以说他们会来有点类似上一个教育训练的补习班，希望说能够知道说所谓的工作现场的一些基本的一些操作的规则，以及他的一些安全的防护。可是讲到健康，很多人发现那个安全的其实对于我的职业伤害一件事情，无论职业安全一件事情，其实是可以专门的，因为无同样的职业，有无同样要注意的地方。休息一下，我等下我的麦克多个精彩故事。欢迎回来，福气来。上档节目，我们来自中华职业技能发展学会的庄理事长，还有我们的副董事长陈林珠林珠小姐。然后来现场同人讲，伊人当初很有成立下福地，同时来到我们屏东的工厂。我想请问一下我们的庄理事长，因为其实你也去过了很多地方嘛，那针对于屏东，
你自己观察到说，譬如说屏东它在开班的方面有比较偏向哪一方面的开班，以及屏东有什么地方是值得去特别去关心注意的呢？目前屏东它的一些产业结构哈，大概是中小型的制造业居多，那再来营造业也非常多，所以他们会是在一个技术类，最大的可能会是在像堆高机、天车，那其次可能就是在怪手、三毛这一类的重机械非常的多，那可能日后他们对于像一般的电焊啦、啊、阿鲁泵啊、CO2 也是非常的需求。大概是这样。那这样的意思是说，我今天假如说接受你们的训练之后，是在原地考照吗？还是说我们考照的时候要到另外一个地方去？目前呢的训练呢，通通在我们屏东县内，但是呢，考照还是需要到高雄或宜兰、桃园其他县市。但是日后哦，可能明后年，我们陆陆续续会在屏东这一块来考训一个合一的部分，对。假如我今天我真的就是一个做堆高机或者是做我们天车的，你说我今天去学的时候，我还要为了考照我要到外地去，从训练开始然后到考照，其实对于很多的业者来说，或者是很多的我们的劳工朋友来说的话，你说舟车劳顿就算了，花费就算了，他可能根本没有办法请假去做这件事情。因此假如说真的能够在屏东就有这样的训练，好，到后来有没有考照，有没有在屏东，其实我觉得都不重要，因为其实就是那么一两天的事情嘛。至少在这一段长期的训练过程里面，我至少可以不用去跑到那么远的地方去上课。我想其实就像我们自己开考驾照一样啊，我可以选择一个我比较 OK 的时间去做这件事情的时候，我想对于很多人来说，他会比较愿意去取得一个合法的证照，同时去理解这个职业上面的一个他要去相关注意的事情。那亚部分哦，其实林总，你这个做到健康，我发现到你这个同本身嘛，喺闽南菜厅嘛吼，你这个感觉到讲，譬如讲，你学啲来东岸的品种以后，有乜个真是有改变嘛个东西？有真是松口改风片，真是不是按千里迢迢一道高雄，俺个呢代办呢不止屏东嘛，都访寮恒春，真家改演，各有还有台东的各多人都有来上课，因为我们的课程。营造业类归到那也就很感动，因为他到屏东市就可以上课了。郭总讲的那课上有上到枋寮恒春哦，有啊。因为其实对于我们来讲的话，其实我们像中南部来讲的话，我们其实算是劳工的工作还是够多。我们在北部的商业的都市的一个县市，我们不是那种所谓的工商比较发达，我们很多都是上班族。其实我们以中南部来说的话，我们还是劳工阶层是比较多的。其实早期真的就除了靠一些所谓的职业科的学校开设这样子的课程之外，其实对于很多人来说，他是没有办法去有机会去上这样的课程的。是那。理事长，你当初来屏东的时候，你看跟开课开到现在，你有没有让你觉得很印象很深刻的事情？当然有，我首先我104年第一次来屏东，那我是搭乘火车，那我当我下了屏东火车站，那时候的前面的一个喷水池刚在建制，我出了火车站的门口的第一步，我看到他的建筑工人。全都是赤裸的，没有穿衣服，穿一个短裤，没有反光背心，没有安全帽，这样来工作，就让我觉得这个地方真的是对于职业安全卫生的观念非常的不足，所以想说，哎，那是不是应该就是来慢慢在这边来做扎根经营这样子？可是你这个行业来，对一帮年轻人来到更加以后，你认为就是说以现在的屏东来说的话，因为其实你在。这边就是你们学会在这边也扎根很久了嘛。那目前以屏东的角度来说的话，你们未来还有怎样的一个计划吗？有。那目前我们想要把我们所谓的学科以及术科，把它集中在我们屏东，包含到国家考试的这一块，让它能一次性的考训合一，不要让我们屏东的乡亲一直往外面去做训练，或者往外面去做考试，单位这边其实也有这样的一个规划，对。
等于是说希望未来能够把这样子的整个不管是考试学习等于是一套是全部都能够在屏东里面完成。对， 我想这个对于我们屏东在地的乡亲来说真的是一个很大的好消息，因为屏东算是长的，是好，刚刚明珠有提到，其实你今天从枋寮就算枋寮好了，你开到屏东市也一个多小时，更不要讲恒春。那假如我怎么可能我今天在上班然后我还要到高雄去，其实假如说今天能够屏东在做这件事情的话，其实是对于我们屏东的乡亲真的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福音。是刚领主那这个有没有基本我对于未来冲拜提工厂方都同相同的人工的，来一片都同该多的人工讲过，不一是提路一定要上面事情要做，一个一定要体检，要谈雇主的教育训练，要遵守一体的安全卫生守则。啊，刚刚老公朋友做到也上一件事情都可以耶。问题也要想一件事情，有过多人做唔到吧？真是因为唯有违人性。对，好，譬如说哪个是最多人做不到的？遵守职安全卫生守则。啊，过多还体检呢？没，体检还好，体检还能出去抽个空检查一下。体检好啊，没错。为守则，米拜都会遵守。但是就那个安全带松拱突会走，钢盔松板突会带，给米拜都会走，米拜都母牛会走。来，理事长，我这个问，因为其实我常常看到这个新闻，就像你刚刚一说，你从屏东下来看到那个打赤膊的那个工人，因为其实你看，我们最近也常常在说啊，那个挂什么东西，他应该会有个安全锁，然后都没有，然后就被人家发现嘛，然后拍照就发现。请问这到底是员工的问题还是雇主的问题？这个两边都有问题。你应该在作业前，雇主要明确跟他的员工交代，甚至要做一个工序箱会议，哦，那跟他讲周遭的危险，应该怎样防范做安全的行为。那员工不遵守，就是员工的一个不对的事情。可是今天雇主会说那个是我外包给厂商啊。在职业法有规定，承揽或者承揽再承揽，他有共同一个责任在。哦，不管他今天发下去几个包，业主他是最大责任，对，业主是最大责任。然后外包的厂商，其实他你的员工要下去开始做之前，其实你就要告诉他一个相关的一个职业安全的一个防护或者什么之类的。这一点我想请问一下，因为其实我们刚刚今天的整个节目到现在为止，我一直对理事长你到底是学什么背景？因为我一直觉得说。我刚刚就觉得，奇怪，理事长，你是本身就是譬如说你是本身就是家里面就是做工厂的，所以说你常常会接触到，还是说你也就像林柱一样，也是相关科技出来的？那当初是怎样的一个状况之下开始做这个工作？我可能比较特殊，我是主要是来自我父亲，我父亲他在民国，我父亲宜兰人，然后在民国88年的时候。就是在宜兰成立了这样的一个训练机构。那当初那时候宜兰的交通也非常不方便，很多的民众或是企业主的员工要取得这样的一个证照或技能的时候，他们一定是要往台北或是基隆那一边去做一个教育训练。那父亲呢，那时候讲说，好，那我们是不是能可以在宜兰这个地方就成立了这样一个训练机构，不要让乡亲哦要走北宜公路，然后要翻山越岭来做这样的一个取证或是学的技能的部分。那我就从小就是从这样的一个生活环境下一个长大的。所以说父亲很早的时候就关心到了我们的劳工朋友的职业教育的一个训练的一个想法。是。那当时爸爸本身是做什么呢？我父亲他是宜兰县总工会的理事，那也是产业总工会的总干事，所以他也一直在为劳工的权益这一块有在进行尽力。好，因此哦 ，OK， 所以说他自己本身的工作的一个项目里面，其实就已经是希望说能够把所谓的职业教育这一部分，
变成他很重要的一个工作的一部分，然后你就继承了衣钵继续做这件事情。那因为其实我们刚刚节目一刚开始的时候就有听到说，其实你们也去过从宜兰出发嘛，然后新北市，然后台东什么之类的。你觉得其实以现在，其实你看104年来到屏东的时候，其实你看到这状况是这样子，可是照理说我们其实有关于劳工安全这部分，我们其实已经推了很久了，你觉得一直推不动的原因大概可能会是在哪里？其实屏东有进步啦，那主要在这一块很没有办法很落实的，主要是在劳动检查的部分，因为劳动检查员是一个非常缺乏这样的一个检查动作，通常都是要发生到职灾了，然后才会有一个单位到现场去做这样一个查访。对，就等于是我们常常看到就是已经灾害发生了嘛。是。那这样子，所以说你的意思是说检查越多其实会比较安全吗？还是说其实还有其他的方法？主要还是雇主啦。雇主他要有一定程度的一个的教育训练，或者是说他要一定有法律知识，知道说应该要让他的员工同仁去做这样的教育训练，让他杜绝这样的一个危害的发生。刚领主要部分的小木一下讲，因为其实我们5月1号，我们有所谓的劳动职业灾害的一个保险以及保护法的成立之后，那对于我的劳工来讲，我发有用的保障呢？其实出黑体事情发生之后，也保障变多的。哦，我的医疗补助啦，我的辅具啦，也是项目变多的，可是它就是结果了，有限，它只是提供这样的一些。实际上的协助，等于讲事情发生以后，另外有过多过太波中，但是其实我们都不希望事件发生。是，过了其实看他几面节目，我发现到讲，其实我们在做一件事情以前，我们最好会希望讲我们的老公朋友，在事情发生以前都可以包装好自己，保护好自己。莫讲事情发生以后，那有嘛个保护，我的那样的保险包装。其实我们会希望讲，你的我的老公的朋友都可以平平安安去上班，然后平平安安的回去。今天非常感谢两位来到我们现场，跟我们分享那么多你们的故事。谢谢主持人，多谢大家。继续下哦，再听下咱请下来，听完运动哦。我跟福气来的观众朋友，记得去我的面书、听赞，还有到我的客家电视台 YouTube， 把我的影片分享出去哦。